你这是在干什么？知音到现在还没有恢复意识。你不能带走他，他想要抢走孩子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尊许不管怎么看都不像弟妹，好日子不要乱说话，这是我的直觉。天地集团的孙子只有孙旭一个，你在谁的面前说这种话？外孙就不是孙子吗？根才是最重要的，姓金的根只有孙旭一个。周一至周五晚间6点，与神的约定。